有个樱花苞，有个三只不得了，每个博主都很爱他，开车都能把他撞。和牛白条真的奇葩，来睡他感觉很好，你不小心又被撞飞秒。剧中剧里说过爱和自来水的都没有好下场，尤其是体育美女一看到他就要上前问个好。巴啦啦小三只你运真悲惨，穷的只剩一块钱，就连隔壁村的亚优美命运都比他好几倍。做人不能白嫖，没事不要闲逛樱花小镇，直接跪求大佬们饶命。